大量水柱狂喷，全冲到停在旁边的白色百万轿车，水花四溅。还有人拍下影片，配上洗车配乐，白色轿车前车头被洗得干干净净，但已经造成马路严重积水。水柱喷了近三小时，疑似送水口上方开关故障，演变成水柱洗车。高雄雨势从早到晚几乎没停，一度影响到降落高雄机场的航班。过雨，刚我们进场的时候遭遇非常强烈的阵风以及好大雨。为了安全，我们必须执行重飞的程序。那目前我们必须在此地等候大约20分钟的时间，等待雷雨通过。22号下午从东京成田起飞的长荣 BR107 原定下午3:40抵达高雄机场，却因为雷雨重新起飞，绕了约4圈，盘旋20分钟才降落。不止在市区，在六龟山区也传出土石流灾情。滚滚泥流覆盖整条产业道路，一步一步都要很小心。警消22号下午将3户共17名居民撤离安置，而在大树区台29线统领路段也有边坡土石滑落，把店家招牌砸毁。靠近山坡地的民宅后方留下积水痕迹，要做生意的店面清干净了，但商品纸箱几乎都受潮，室外道路则堆积满满土石，出动山猫清除。环境扭转，发现啊，昨天下大雨，后就是下来。22号全台累积雨量最高就在高雄大树区，多达210毫米，屏东内埔龙泉、屏东万峦赤山也都超过205毫米，前10名都在高屏乡镇地区，半天就累积成此暴范围，恐怕未来还有大豪雨等级。南部雨势还没减缓，尽量避免户外活动。 TVBS 新闻吴中勋、赵丽、宋昭娟高雄报道。监视器画面看到下雨天机车骑士前行，行道树突然倾斜，整棵树倒了下来，大树枝叶密茂，最后一辆机车惊险擦身而过，差一点被压在底下。这是上午11点多，台北市万华区开封街路树倒塌，一辆自小客车被压在底下，还有一辆被树枝扫到，好险现场没人受伤。倒塌的路树看到根部的部分相当的局限，无法舒展开来，顶端枝叶茂密，风雨当中撑不住了。这场大雨还把楼梯变成了滑水道，民众撑着伞涉水下楼。受到台风外围豪大雨影响，台北市立黄金博物馆区内太子宾馆入口前的楼梯雨水宣泄不及，成了阶梯瀑布。还有台铁列车因为大雨落石倒退路，乘客拍下窗外溪水滚滚，说遇到火车往后退，全车一起收到大雷雨警报。台铁表示，下午1:45，415次自强号通报，三貂岭跟猴洞之间正溪线旁边因为大雨的关系土石崩落，为了确保行车安全，退回三貂岭站之后改以正东线继续行驶。目前正东线单线双向慢行，限速20公里。雨天状况多，还有这辆超跑卖拉轮在快速道路自撞。30多岁的刘姓男子沿中美快速道路往士林方向行驶，可能因为雨天行车道路湿滑，而且视线不佳，发生了自撞意外。千万超跑车头毁损，好险人没事。 TVBS 新闻新北台北报道。小琉球码头边，游客有人穿雨衣，有人撑伞，大排长龙挤爆码头，往前右走。现场人潮爆满，小朋友等的似乎有点不耐烦。大概9点多就在这边排队，等超久的。我们很怕说今天完全都没办法搭场。上午8点左右，海面风浪过大，海象不佳，风浪已经达到了停航的标准，担心乘客安全，东流线交通船联营处紧急宣布暂时停航，从东港到小琉球来回总共停驶4个班次，其余民航交通船也取消同一时段的航班，让听到消息的游客很恐慌。排队等着要回来的多吗？很多，算很多，因为大家就挤在那一班船。越早有船就赶快搭回来，所以等着大概1-2个小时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都逃难在等车回来站了。等了大概两个小时。一早的时候听说是有停开啊，就是害怕小孩子明天没办法上课，所以赶快排队这样。尽管航班在10点左右陆续恢复正常，但游客大排长龙，直到中午12点多才搭上船回到了东港，吓坏了，就怕回不了家，赶不及上课上班。TVBS 新闻叶凤达屏东报道。海岸边一艘白色小船搁浅，
风浪强劲，海巡人员利用绳索捆绑拉紧，避免整艘船只再飘出去。幸好水位不高，船上四人眼看风雨都没有减弱，马上就跳船自行脱困，游泳上岸。事情就发生在早上9点左右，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影响，澎湖出现了强降雨及强阵风，有四人搭乘一艘自用小船，从马公港报关后到丰贵港附近的海域航行钓鱼。由于船只吨位较小，疑似是不敌强劲的风浪拍打，触礁搁浅在了岸边。所幸受困的地点离岸边也比较近，船上四人幸运脱困，也没有受伤。不过搁浅的船只因为海况不佳，暂时无法脱离，海巡人员只能够在一旁实施警戒，预防这艘船随波漂移，造成其他往来船只的危险。 TVBA 新闻陈镇澎湖采访报道。吃自助餐吃到一半，冰品区上方灯光一闪一闪，天花板甚至破了个洞，严重漏水。到那边滴水了，完蛋了，一下会不会跑过来我们这里？不止饮料吧台，镜头一转，用餐座位区也开始滴滴答答，民众吃到一半只能先离开，留在原位的不晓得该不该继续吃。还要吃吗？要工作人员在下面铺毛巾，然后上面再弄。它有很多项，它会撤，它有撤掉，有几区没办法用餐。嗯，两区吧。两区。饮料区跟有一个什么牛排跟。那个什么鱼那边到处都在漏水，流顺着灯光而下，自助餐变成流水席。原来21号晚间，高雄大雷雨不断，义大皇家酒店自助餐厅因为瞬间雨势导致水管破裂，从饮料到牛排区多处漏水，影响晚餐时段约150组顾客用餐，连夜抢修中。隔天早餐时段，一楼餐厅只能取消。他说内部整修，内部整修，然后改到8楼。我小孩子本来他是500，我后来他好像没有收。服务费便是就是少大概100块左右，只有他，因为我们是搭住房的优惠。业者强调，当下没有让客人淋到雨，紧急把饮料区关闭，也在其他区域提供饮料。而入住的500组房客，隔天早餐以往2楼和8楼宴会餐厅用餐，照样有提供自助餐服务。至于天花板漏水，暂时用胶带贴起来，只是周日仍然有明显雨势，可能得等到周二、周三低压带远离，天气才会稳定。TVBS 新闻林一邦、宋嘉娟。高雄报道。网友在脸书社团分享火焰山的现况，两天大雨冲刷，在步道刷出了一条沟，目测大约有半米深。步道沿着悬崖旁边拉着绳索，但是往脚底下看，地面土壤流失，步道被削掉了。还有沿着两边牵引绳索，看到前方路断了。回报路况的网友说，1.7公里处有两条路，外侧一段，内侧可以通行。5.7公里处一段有放甜筒，已告知苗栗火焰山登山协会。现在崩塌落下，早上我们有3个山友，他把它围好了，叫他禁止走到那边去，走另外一条路线。火焰山的登山口一早陆续有登山客前来，他们不知道山上的路况，入口并没有警戒告示。协会表示，1.5公里处去年崩塌做了两个步道。靠近山崖边的风景比较好，大家喜欢走，但是因为持续崩塌比较危险。这一次1.7公里处就是外线崩塌，另一条新的比较靠内部的路线能可行走。理事长说，危险处先围起来，特别提醒山路泥泞松软，登山客要注意自身的安全，还有家长带着孩子一起爬山。下雨过后怎么想说来爬山？对啊，就还好，当运动这样子。走看看啦，走到不能走再下来。登山步道湿滑，有熟门熟路的山友照旧上山，也有人考虑了一下折返。火焰山因为历史地形形成了大峡谷一般的景观，不少人登山拍网美照。这两天连续降雨，火焰山一带累计大约300毫米的雨量，冲刷严重，边坡断崖向内缩，还有流水刮出了一条山沟，民众登山健行得多加注意安全。 TVBS 新闻谢谷静、吴淑平苗栗报道。台北市贸易馆周六屋外大雨，屋内也下起石膏雨，保全人员忙着围红龙清理碎石，因为天花板突然掉下来。一开始其实有吓到，但后面因为场馆他们算是蛮迅速的去处理这些事情，那时候可能快关场，所以我看保全好像都在
关门或什么之类的，然后也是听到声响，然后可能或是有人惊呼，然后他赶快过去然后处理，那我是觉得处理都还算蛮迅速蛮快的。就在信义路入口一进门，周日进来还能看到红龙围住一小圈，因为21号展馆关门前，天花板的石膏可能因为吸水膨胀，重量难负荷，直接砸到地面。还有当时下方没站人，才便导致人员受伤。但因为外头滂沱大雨，大家聚集在门口等待，突如其来的意外，厂商跟工作人员都吓一大跳。昨天就是我们一群人在等车的时候，因为有分里面跟外面，我们刚好在里面等车，然后一群人的话，刚好天花板从上面掉下来。砰的一声，大家尖叫四起，吓死了。觉得应该是天花板或者是管线的话，它可能会有漏水吧，我在猜啊，不然它就是湿掉之后掉下来的。不过其实台北世贸一馆整栋建筑也已经将近40年，1985年底大楼完工，每年国际级展览加上外界展览，带来上百万的参观人潮。但建筑上了年纪，1993年正逢台北国际电脑展时，砖块就曾无预警剥落。今年04、03大地震，天花板也掉了一些玻璃下来。这位是在加盟展外，刚好在服务台旁天花板掉落，可能因为排水管难以负荷导致。对此，茂喜也证实，目前已经安排人员进行修缮，其他区域也陆续规划维修跟美化，让参展逛展民众不会因为建筑物老旧担心屋外大雨，屋内也要下些危险物体。TVBS 张志明立台报道。职棒球星周思齐隐退赛，球迷好不容易抢到票进场一睹周思齐在球场上最后风采，却得撑伞观赛。外头下大雨，里面下小雨，大巨蛋天花板多处滴滴答答，有球迷食物和衣服都湿掉，最后无奈只好换位置。抬头一看，天花板一处甚至挂上布。大巨蛋启用至今至少出现6次的漏水情形，眼看国庆晚会举办在即，恐怕成为市府和远雄的最大难题。从去年12月4号亚锦赛到今年3月的独卖巨人交流赛和龙象大战，大巨蛋漏水情况一而再再而三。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8月17号提出大巨蛋抓漏照，但成效似乎被打上问号。毕竟是海外侨胞，还有这个所谓很多的这个国外的使节，以及中华民国国民他会参加的一个国庆盛典的一个晚会，如果到时候真的还是持续漏水的话，未免太贻笑大方，算丢人现眼了。对此，北市体育局表示，21号漏水情形第一时间掌握发生区域，并要求远雄和球团协助球迷更换座位，并加强补强改善进度，而相关缺失将纳入整体营运绩效评估当中，严加考核。而远雄也需落实10月底全面改善漏水问题的承诺，但10月5号国庆晚会在即，若是再漏水，就不知到时真要国家元首和外国贵宾边看表演边撑伞吗？ TVBS 新闻中心杨佩宇台场报道。北部这几天下大雨，很多民众都会叫多元计程车，不过现在呀，有民众叫这个计程车带着小孩，却疑似遭到了司机拒载，让他是感到非常的不满。民众po文表示，当时叫了短程的 Uber， 司机到了之后没有开过来，他跟小孩只好淋雨走到对街上车。这时候司机开口问说：“小孩满6岁了吗？”民众回答：“满了，怎么了吗？”结果司机最后态度不佳，说要取消行程，直接把车子开离现场。有网友留言说司机没有同理心，但是也有人推测，因为没有点选宝宝优步，一般车上没有安全椅，司机才会不敢载。我们其实也很无奈，我们希望可以帮忙，但是帮忙的结果如果是罚单来的话，一个司机要开多久才有那些费用？的确很少司机会配备安全座椅，遇到客人是叫一般的车辆，但是却带着小孩，也很难准确的判断孩子实际年龄是多少，怕被开罚可能就会拒载，很多司机甚至索性都不接载小孩的单。法规跟理想实际上面，我们营运上面其实是有一些落差的，它拒载其实它是合乎情理跟合乎安全性的。根据规定，4岁以下的孩童要使用安全椅，4到12岁不强制，但是建议使用或者加增高垫，违者最高可以罚3000元。其实 Uber 平台也建议民众，7岁以下的幼童要使用宝宝优步功能，安全才有保障。这一回或许是沟通上的误会，双方可能都得将心比心，站在对方的角度想，避免产生纷争。 TVBS 新闻陈如环、黄凯进台北仓报道。全身都会死，没有人的地方，你想。
穿上雨衣，戴上安全帽，外送员送餐风雨无阻。但近期大雨一直下，有民众点餐嫌送太慢，直言晚上九点订的外送，晚上11:45才送来，而且点了汉堡套餐外加一份鸡块，只送来冷掉的鸡块。也有民众抱怨，下午5:15订晚餐，晚上7:30才送到，本来晚上7点就打算取消订单，竟然没办法直接取消，后来只给50元优惠券打发。只有下雨天会比较慢而已，1小时多40分钟差不多吧，就凉掉，然后觉得吃起来 CP 值不高，就下次不会再订。不过有民众分享，下雨天点外送很多诀窍，像是不要用现金付款，不要点距离远的，取餐麻烦，包装易破易打翻的也要避开，还有要送上楼的很大几率没人送。而外送平台回应，对于延迟送达或餐点品质问题，将是不同情况提供适当处理方式，并建议联系客服，提供优惠券是其中一种方式。如果外送员已经取单，很可能就无法取消订单，应该有少50%。现在像现在下雨，一单就是50块、52块这样子。啊，以前一单下雨再加码就80。大风大雨的状况，那甚至有时候太过炎热的情况下，其实外送员也会比较偏少一点。但下订单时也要注意结账金额，因为有民众反映看到新上店家满199元折99元优惠，因此下订胡椒饼，当下很确定有扣99元，总额是102元，结果信用卡却被请款201元，甚至也有人订生鲜，缺货被换成其他商品后，优惠券被取消，变原价付款。而外送平台表示，这种状况都可跟客服反映，消费者多留意自身权益，才不会生了一肚子气。 TVBS 新闻，许嘉瑞、刘轩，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